папа полюбила, платная на манила, плача губа любила, она его половина. Сын папа полюбила, платная на манила, плача губа любила, она его половина. สวัสดีครับตาเจ้าเฮาซึ่งมันกูยาอาร์ติ今天又带大家去清迈又去清迈了可是这次的清迈是2018年的清迈今年已经是2021年了字字正经得不到掌声得到温馨我爱这种清静为什么还提我事情未完别错你就是我在我的手机里突然看到这个视频然后我拿出来剪给大家看这个可能很多人都不知道在亚航飞机最靠边的那只椅子下面有个按钮这样你就可以把手把拔上来了这样你在用餐的时候就可以轻松地走出来上厕所了到了我们到清迈了这是我第二个家这个泰文叫做 Bia Wun这次我们一下飞机我们就来到一家靠河边的餐厅用餐这家除了啤酒好喝风景美很休闲的感觉关掉了我的手机聊一心得的事我真的好想能够回到你没来的解说目前已经不在身边我就悄然沉眠等一下给你们定位在下面拉玛金等店多，这里是2018年的清迈，还没有疫情。泰国本地的游客跟中国游客都很喜欢这一家，主要它的地点是在丽曼，非常容易找到这家。这样的场景已经很难在清迈看到。这个餐厅在清迈很有名因为它的北部餐做得非常好这里有很多菜在曼谷都吃不到没有那么正宗来我给大家介绍一道你们可能没有吃过的一道餐就是这一道红蚂蚁的卵没错你们没有听错红蚂蚁的蛋我们泰文叫做凯木蛋这道干货也是非常好料的非常好吃这一块是卤肉非常香非常好又来了这个是我最爱的 Pig Noom我上一集有说过我们吃完过后还有很多人在外面排队排了这么多人可以说这家餐厅的地点非常好价钱也周到这一家是清迈很有名的绿茶店是我们朋友开的帮他们打广告一下日本名字叫做 Margo Coral Tea House 英文名也很容易 I love you so much泰文名呢怎么念呢我们就做咪在黑抹茶看他们冲茶的样子非常容易简单对吗又像这样冲又练很久很久的不能碰到它的网底这才是功夫哇这么多人他们都没有戴口罩对了因为是2018年我的视频在2021年才拿出来给你们看我们喝他们的茶吃他们的东西我们也有还钱他这个店的摆设很像日本对吗他们外面还有一个露天的院我们等一下出去外面看
谢谢大家收看我的视频，请按关注我。马来西亚的朋友，请在Lazada还是Shopee里面购买我的衣服。雨天的天气又来下个雨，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